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是，因为一双鞋结束了一段婚姻，再好的感情也会败在这三句话。一起来听。有这样一则寓言故事，在寒冷的冬天，两只刺猬需要相互依靠着取暖，但一开始他们没能找到适当的方式。由于距离太近，各自身上的刺将对方刺得鲜血淋漓。后来他们调整了姿势，彼此之间拉开了适当的距离，取了暖的同时也避免了互相伤害。刺猬需要一个既不疏离也不过分紧密的空间才能相互依偎，婚姻中的两个人何尝不是如此。一段关系往往越是亲密越容易引起摩擦，然而我们却常常陷入了一个误区，总以为结了婚就该不分你我，说出口的话，做出的事，少了一种讲究和在意。有一句话说，亲密有间才能爱得长久。感情再好，有些事不该当作理所当然，有些话也不能总挂在嘴边。婚姻里这三句话千万别总说。多大点事儿至于吗？网上曾做过一个调查，哪些平淡的话却能让你感受到深深的恶意。有一个高票答案是，多大点事儿至于吗？仔细想来确实如此，无论彼此是怎样的关系，这句话说出口的瞬间就让对方感受到了不满和指责的情绪。而婚姻里两个极为亲近的人便让这种感知放得更大了。看过一个短片，深夜应酬完回到家中的丈夫看到了坐在沙发上等自己的妻子，他突然想起今天是他们的结婚纪念日，本想道个歉，却没想到没等他说话，妻子直接提出了离婚。丈夫一脸难以置信，不就是工作太忙忘记了，多大点事儿至于吗？妻子的情绪却突然激动起来，你看我每次跟你说换下的鞋子沿着墙角摆好几年了，依然丢在门厅，你从来都不记得。你一定又会说，多大点事儿至于吗？但你知道吗，你每次对我说这句话时，我都想大声地告诉你，至于。没有人会因为一件看似平常的小事突然崩溃，所有的爆发大多是积累了太久的委屈。一句多大点事儿至于吗，就是在明确地告诉对方，我真的不懂你，这点小事儿也要放在心上吗？不要作了好吗？当一个女人的委屈都被看作是矫情，所有的不满都被认作是太作，这就是婚姻变坏的开始。感情里是需要被感知、被在乎、被理解的。很多事情虽小，但就是这样一件件小事却能够打败婚姻。看到过这样的一个新闻，一对夫妻离婚了，原因是丈夫习惯于往妻子养的兰花盆里弹烟灰、扔烟头，妻子多次劝阻无效后选择了离婚。所有的人都觉得这点小事真的不至于，但这个妻子很是坚决，她带着女儿离开时说，希望你长大能理解妈妈，一辈子太长了。是啊，一辈子太长了，和一个不理解自己的人过一生，无异于一种折磨。很多时候我们想要的无非是一份在乎和理解，凑合凑合行了。昨天在后台看到了一位读者的留言，我老公遇到什么事情总喜欢说凑合，家里一批旧家具用了很久想换新的，他说凑合用吧，瞎搞什么。结婚纪念日想出去吃顿好的，他说凑合在家吃算了，花那钱干嘛。和朋友闲聊，他总开玩笑地说，凑合过呗，娃都有了还能离咋的。每次听到他这句话，我就感觉像是被突然浇了一盆冷水。他也说了只是习惯或玩笑，但我心里真的是很不舒服，不知道是不是自己太敏感了。我非常能够理解这种感受，
相信很多人都有过类似的经历，满心欢喜地想做一件事情，却因为对方的一句无所谓或开玩笑的话，猛然熄灭内心的火焰。你难过着，对面的他却一无所知。凑合一词真的能让鲜活的生活一下子就变得颓然无力起来。看过太多人说婚姻都是如此，和谁结婚都一样，选一个凑合的人，过一个凑合的生活就行了。但我看来真的不一样，我们选择一个人结婚，实际上是选择了后半生的生活方式。和一个总说凑合的人过日子，你的生活质量也会直线下降，反之却能让你燃起对生活的热情。国外一位女生的一片推特曾刷遍了网络。以前妈妈很喜欢收集杯子，但每次往家里带新的咖啡杯，爸爸都会大发雷霆。现在妈妈的新男友竟然亲手打了一面墙出来，把妈妈收藏的所有咖啡杯都放了上去。你看，和一个认真生活、契合彼此灵魂的人在一起，自己的世界也会变得浪漫而美好。涂磊在《爱情保卫战》里说过这样的一句话：世事无所谓，那么你的婚姻也就无所谓了。所以感情不能将就，生活不能凑合，选择和怎样的人在一起很重要，一起过一个怎样的生活更重要。都老夫老妻了，有句话说，以爱情的姿态来过日子，这段婚姻注定就输了。因为我们都明白，婚姻绝非爱情如此纯粹直白，只依赖着恋爱中的心动与激情是无法继续走下去的。话虽如此，但很多的婚姻都败在了少了爱情的加持。结婚多年的夫妻有一个常见的对话：都老夫老妻了，还过什么节日送什么礼物？都老夫老妻了，还说啥谢谢道啥歉？都老夫老妻了，不要说，都懂。不得不说，都老夫老妻了这句话是婚姻中最毒的毒药。蔡少芬在综艺《我最爱的女人们》里讲了一个故事。有一次，她和老公张晋在朋友面前聊起了他们相知相恋的过程。回到房间的时候，蔡少芬还沉浸在甜蜜的回忆里，撒娇想要亲一个，结果张晋却说了一句：都老夫老妻了，敷衍地亲了蔡少芬一口，就忙别的事去了。蔡少芬却在听到这句话后突然心酸不已，眼泪不由自主地流了下来。她对张晋说：虽然我们结婚还不到十年，但我们将来还有20年、30年、40年的路要走。老夫老妻这四个字就好像爱情已经死了，这样下去的婚姻还有什么意思呢？张晋听完立马就后悔了，道了歉的同时认真地给她一个吻。一句老夫老妻也许只是顺口一说，却让蔡少芬瞬间看见了婚姻中最绝望的结局。如果一段婚姻缺乏了激情，就不可能抵挡得住漫长的岁月。常在婚姻里说这句话，真的会伤害到对未来充满憧憬、认真经营婚姻的另一半。所以千万不要再以他为借口来敷衍本该诗情画意的婚姻。不需要浪漫和心动的，不是结婚多年的老夫老妻，而是那些对婚姻不再敬畏和珍视的人和心。好的婚姻就是努力地将生活过得有滋有味，愿你们都如此，一起走过1个10年、2个10年、3个10年、4个10年。